鉴定一下摩托车圈热门视频。不等3年，终于等来转正，注册登记3年无伪装即将到期转正，需要的且选不来。好久没聊过水车了，主要是水车贩子们也没什么新花样了，骗人的套路这2年都没怎么变化。但是最近在慢脚上算是整出了点新玩意儿，就是刚刚给大家放的这个3年无违章记录就可以转正的说法。那这个东西的源头是2年前揭阳市下辖的几个县交通联合整治推出的政策，和咱们之前视频当中提到的这个新疆、宁夏的政策户是一样的意思，给当地的村民未上牌的摩托车登记，主要是方便管理。那一些大排量的水车也是拿到了临牌，主要目的是把这些不合法的车都炸出来登记存档，那等于是把肇事逃逸的隐患车辆都找到了相应的负责人，属于是一个过渡政策。官方的消息倒是从来都没提到过这3年到期了这些车要怎么去处理，那至少是没提到过说到期转正。那我个人觉得这种就是纯骗的，希望大家还是要谨慎。早些年苏 H 这种天降馅饼的大好事儿，应该是不会再来一次了。我视频说增大齿比，摩托车发动机的功率会增大，这里有不严谨的地方，我在这里纠正补充一下。老朋友了，咱们上次就鉴定过这位的视频啊，那这次又出了个视频想解释一下，但是好像越描越黑了。